星期日在九龙湾公园上演赛马会精英杯 A 组赛事，由香港 U23 面对东方。赛前排第三的东方一开波就抢攻，两分钟巴科尔头槌二传，马高斯顺势起脚被云天乐挡出。26分钟东方终于打破僵局，中洛安大脚斩前，马高斯心口一控再淡定抽入，帮球队领先1-0。一分钟后东方再有黄金机会，巴科尔单人匹马推入禁区，但是单刀就被云天乐快步出迎风走。香港 U23 36分钟成功攀平，林学熙传入中路，何家智门前轻松撞入。41分钟东方差啲再次领先，梁伟峰禁区内拉跌巴科尔，球正直指12码，不过呢名西班牙射手亲自操刀宴客，半场两队踢成1-1。下半场东方继续占据主动，巴科尔连过几关之后还传，吴宇希第一脚射门被云天乐挡到，随后补射又高出。6分钟之后轮到巴科尔接应马高斯直线，但他冇人抹之下竟然射不中目标。东方在86分钟终于再有斩获，王浩俊角球斩入禁区，巴科尔力压对手头槌顶入，最终东方险胜2-1完场，顺利全取3分。